所以这个课程赛道对我而言没门。加上如果你赚不到钱，你是第一个来找我的。Hello， 大家好，我是艾文，欢迎回到来易乐学频道。这个视频是我这2年多，自从开始做这个频道后，第一次真人出镜。那首先先确定我不是数字人，虽然一直以来我很喜欢用数字人做视频，但是数字人应该不会自己捏鼻子吧。所以如果你看到有哪一个数字人软件可以自己捏鼻子戳脸的话，马上告诉我，我去测试看看。那话说回来，今天我会拍摄这个视频是因为我的 AI 课程刚刚上线了。这个 AI 课程网站主要是针对 AI 商用的软件，根据企业的需求而定制的课程内容。我会归类了9个重点主题，包括有 AI 数字人直播、数字人创作与应用、AI 电商、AI 智能营销、AI 短视频、AI 智能客服、AI 网站创建器和 AI 自动化，还有一个免费 AI 基础课程。偶尔我也会分享一些 AI 基础的知识课程。那么为什么我会选择 AI 商用的课程，而不是选择教你怎样用 AI 来赚钱？你如果在 YouTube 搜索如何使用 AI 赚钱，你就会看到有很多博主都是免费教你怎样利用不同 AI 工具来赚美金，怎样用 GPT-4o 赚100万，或者全自动化赚钱等等。而且这些博主都是大咖，粉丝量最低都过100千以上，所以这个课程赛道对我而言没门。加上如果你赚不到钱，你是第一个来找我的，对吗？第二，这1年多，从我的频道我接触过不少 AI 公司，无论是来自美国还是中国的，他们的工具确实让我感觉到 AI 技术可以落地应用于现实业务中。很多不仅操作简单，还能为企业带来实际的提升效率和节省成本。很多科技大佬也曾说过，大语言模型本身并不直接创造价值，但基于大模型开发出来的 AI 应用才能满足真实的市场需求。所以未来这2年，生成式 AI 应用一定会百花齐放，然后也非常落实的能解决企业很多业务上的问题。第3个原因是，我很多时候都会收到观众的留言，问我有没有开设相关的 AI 课程，专门帮助他们学习如何实际运用这些工具，或者在他们使用过程中，他们都会面对很多操作上的问题。所以综合以上这3个原因，我才决定推出线上 AI 应用课程。而第一个现在我要上线的是这个零基础实战电商数字人直播课程。这个课程非常适合谁正在做电商的，有好产品但没人帮你做直播的，或者想主力创建直播团队，但因为很难聘请到好的主播和高成本的拍摄器材成本等等的问题，都欢迎你们去了解这个课程内容。我一共分了7个章节，17个单元，总时长需要2个小时39分钟来完成这个课程。整个课程内容大纲介绍都在这个网页里，然后网站链接我会放在我那个描述栏里，有兴趣的可以浏览看看我的网站。好，最后后面的影片我放了这个数字人直播课程的第1个章节的 1.1 单元内容，让你们先试看。主要这个单元是和你们分享为什么要使用数字人直播，和分析现在数字人直播的优势和劣势是什么。好的，感谢大家的观看，也欢迎大家来留言告诉我还有哪些 AI 生成式应用迷你课程是你想学习的。大家好，我是艾文。首先非常感谢大家报名了这个课程，也欢迎来到第1个章节的课程数字人直播基础介绍。然后在这个 1.1 单元的课程里，我会先给大家一个关于数字人直播的基础认知，为什么需要使用数字人直播，它有哪一些好处或坏处。在2023年，中国它已经有出现一大批数字人主播涌入直播间带货，
然后它已成为直播行业火热的一个现象之一，尤其是在当前直播电商流量、人力成本高涨的情况下，数字人直播成为了不少企业探索的一个方向，也促使直播行业带来一个新的变革。那么到底 AI 数字人是什么？如果单纯从概念上来看， AI 数字人的运作原理是基于人工智慧演算法，它包括了机械学习、自然语言处理和电脑视觉等技术。这些技术使得 AI 数字人能够理解和回应人类语言，模拟情绪反应，以及在虚拟环境中以逼真的方式创建出具有人类的外貌、动作和语音等的特征的虚拟人物。然后最终这些数字人呢，能够还原像真人80%以上的样子，无论是外观、动作还是声音，都能像现实世界里一样自然。目前数字人直播已在各个领域得到了广泛运营，它包括适用于电商、旅游、教育培训、金融、本地生活等各种场景，还有美妆、课程、餐饮，任何一个能在网上售卖的产品，都可以通过数字人直播间咨询和下单，24小时直播，不错过任何一个空闲时间。OK， 接下来我来谈谈为什么要用数字人直播，而它解决了企业有哪一些痛点。我们都知道开任何一家公司，首先我们需要考量的是永远那个成本的问题。企业投资是一项理性的商业行为，我们讲究投入是产出比。如果投入无法为企业带来可观的收入，那么这样的投资是不是显然是不值得的，对吗？例如我们都知道，要做一场传统的直播，我们是需要聘请一个主播，而且主播肯定是最重要的一环。但现在聘请一个有能力又会做直播的主播，一个月他的薪水起码应该都要3到4千，还没有加上他的产品佣金啊。甚至还有一些可能有能力的公司也会聘请一位主播助理来协助他，还没有包括我们也需要购买设备、搭建场地、运营人员等，光是一个标准直播间的成本投入至少也需要一个4、5千马币。但是如果使用数字人直播，我们就只需要一台电脑，最多一个运营人员帮你写产品介绍和直播脚本，你就可以马上开播，成本可以控制在5000以下。所以单单只是成本部分，你就可以减少了78%的成本，又不需要器材、场地和专业的人帮你拍摄，所以我们在成本已经节省了非常多。另外就是现在很多企业在聘请主播的时候都面对一些同样的问题。假设今天你聘请新人主播，你一定需要花很多时间跟金钱去培养这个新人。等到这个新人已经变成老手了，他有可能因为得到的奖励觉得不够多，向你提出要求，但你们双方条件谈不妥，这样他肯定就会离职跳槽，结果你就得从头再聘请一个主播，你的训练工作又要重复了。所以就算不是薪资的问题，也有可能他被其他直播公司挖掘，对吗？这也还没包括真人主播可能会出现疲劳生病、情绪低迷，总之可能哪一天他就不想开播了，那这个就是一个真人主播的一个问题了。我们来看对比真人的话，数字人的表现一定会十分稳定，不会生病，不会离职，也极大的降低了人事的管理成本。那么使用任何一个 AI 工具，最重要的是节约提效。所以数字人直播除了节约成本和时间之外，当然就是提升效率。AI 数字人由于经过脚本内容训练，在直播时他的语言会更流畅，他不会说错话，他会更加专注在帮你介绍产品。然后还有就是数字人直播不受时间和地点的限制，
如果你是做跨境电商，不管哪一个国家，你都可以随时随地利用数字人来直播，覆盖全球观众，扩大你的市场影响力。所以我们可以想象一下，有了数字人技术，你就可以24小时多账号不间断的进行直播，最大化的利用碎片的时间赚取最大的收益。当然我们都知道每个产品都是有好处跟坏处的，数字人直播也不例外。以目前数字人直播的技术还是有一些劣势的，比如数字人直播缺乏真人互动的温度。尽管数字人可以模拟许多真人的行为、表情和 AI 只能回复，但是观众可能仍然感觉缺乏与真人互动的那种亲切感和情感连接。还有就是由于目前数字人直播的技术还是有受场景的受限，让它无法做到像真人主播那样介绍产品。打个比如，数字人正在介绍某一些家具产品的时候，数字人一般他是站着或者是坐着来介绍产品的，可是他不能真正坐在沙发上或躺在那个床上，所以这就变成了他这个数字人就缺少一个实质的体验。虽然现在数字人直播的技术还是属于 L4 级，就是 L4 的阶段，但是现在 AI 发展迅速，下一步 AI 数字人就会融入情感智能和拥有更多的 AI 交互能力。我们大家来看一下这张图，目前各大数字人软件公司都可以开发到 L4 级别，也就是像刚才我所说的，能够实现部分智能回复、学习人类语言表情、动作、介绍产品、推荐产品等。但如果下一个级别 L5 能够被实现，那么 AI 数字人直播就变成了完全智能化交互，打造真正的个性化虚拟助手。所以只要拥有情感智能后，如果用户对 AI 主播使用攻击性语言，他会表现出沮丧；而当 AI 主播成功售出产品时，可能他会显得高兴。就像这个 AI 数字人公司，他们已经成功开发出数字人情绪驱动功能。给大家来看看这个视频。I don't think I can do it. I'm afraid I don't have enough experience. This is incredible news. I am so excited about this opportunity. Man, you can't imagine how frustrated I am about this whole situation. This is unacceptable. I just wanted to say thank you for giving me this opportunity. I am so grateful for everything you've done for me. 可以看到他先有喘气的语调，然后过后有一点悲伤的感觉，之后有兴奋和高兴，最后还可以带有疑问的情绪来提问。所以甚至以后我能想象出，它可以实测产品、收纳产品，用户完全开始分不清真人与数字人直播间的差距。到时 AI 直播新势力应用更好的融入产业链，让数字人更加聪明。这个我个人是非常期待这一天的到来。那总结一下 ，AI 数字人直播在成本控制、效率提升、覆盖范围等方面呢，它有一些非常显著的优势。尽管目前技术还存在一些局限，但随着 AI 技术的快速发展，数字人直播的潜力还是非常巨大。所以通过提前布局和应用数字人直播，大家可以在未来的市场竞争中占据有利的位置。因此大家要有信心的去探索和使用 AI 数字人直播，为自己的业务带来一个新的增长点。那在下一个 1.2 章节中，我们将探讨数字人直播的具体应用场景，帮助大家了解如何在不同的行业和实际的环境中有效的利用这一个技术。